台中西屯区一间菜馆行，一个查某店员去年受到一个固定人客性骚扰，被害人最近去报案，这人客是出名化冤枉也毋过有妇女团体是真肯定这个被害者有勇气来对外求助。监视器的画面翕到查甫摊女店员行出柜台时阵，伸手摸女店员的面，佮出手共摸尻川。女店员想要抵抗，这个查甫煞佮再伸手。代志发生伫咧台中西屯一间菜馆行，这个女店员的查某朋友伫网络指控，一个主顾客对去年3月到12月，甲女朋友性骚扰过落解，时间超过半年以上。被害人最近甲警方报案。我们举依规定受理，检具相关事证后，依法就办。这白啊，有啊，有捌来啊，有捌来啊，捌看过啊，捌来。我家的人啊，附近的人啊。菜馆行表示，去互性骚扰的女店员已经请假。附近的民众常在看到这个查甫来买菜馆，店内嘛常常干来一个女店员，知影讲家己去互指控性骚扰，查甫人嘛出面化冤枉。我都那就大家咧佚佗哟，我嘛无该安怎，对无？那就平路安遐咧趣味安怎无啊？查甫人讲，甲这个店员有财务往来，而且已经真熟，好认调工性骚扰。警方目前正在侦办当中。妇女团体表示，工课场若发生类似的宽限性骚扰，常常因为被害人是弱势，只好吞论落来。碍于就是说他是弱势嘛，他是打工啊，或是就是拿人家薪水嘛，那当然他会隐忍嘛。以我们的经验就是说，其实都是在70%以上的啦。魏淑珠表示，除了事发当时爱甲证据留落来，嘛爱勇敢提出。也若指控应该确保申诉的管道无阻碍，才会当改善工作的环境甲女性的权益。公司新闻采访报道。